21节的感动时刻，今年开始呢，我们要带您品尝很多的名人私房料理，同时美味食谱我们也会放在脸书上和您一块分享。今天呢，我们要介绍的这个客家好味，介绍的是姜丝炒大肠。不过这一回大肠换成了面肠，因为相当喜爱客家菜的美食家梁佑祥要教您怎么样能够做出是素食但是健康的客家美味。爱吃客家菜的名厨梁佑祥亲自示范，要教大家怎么料理美味的姜丝炒大肠。不过这一回大肠变成了面肠。过去的客家乡亲需要非常大量的因为流汗流得多咸。现在呢，我就希望能够用我的专业呢，帮客家再放一点新的生命。第一，万变不离其宗，客家还是客家本味，但是呢，有些改良，吃的会比较健康。面肠要有大肠的口感，其实很简单，轻轻划一刀，用手拨开，看起来是不是外观跟大肠就很像了呢？跟着大师一起做，面肠的口感还会更 Q 弹。这个水里面呢，撒一点点的盐，撒盐的目的是干嘛呢？是让这个等一下这个面筋啊，增加一点什么它的这个弹性。另外一个，这个面筋要去穿烫啊，那个面的那个土味啊，把它去掉。这个面筋它有时候这样烫一烫，它比较不会什么那么黏黏的这样子你看，穿烫一下就起锅，这样的面肠就能很可口了。而嫩姜切丝下锅之后，加点糖，加点盐，别忘了还要再放些胡椒来调味。主角面肠也要用绍兴酒拌炒一下，而关键中的关键就是白醋，要酸的够味，下锅的时机点也很重要。这个汁啊，酒的香味汁都快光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放醋，醋要最后什么关火的时候放进来，把它拌一下。摆盘装饰之后，色香味俱全的素食姜丝炒大肠就能够登场了，非常的清爽。吃一口姜丝大肠该有的味道通通融在口中，虽然是素食，不过香气四溢。太好吃了！你在嚼它的时候呢，它有那个大肠的那个弹性，更过一点是什么它没有那个大肠那么难嚼。重咸重油的客家菜，经过厨师的巧手，就像5星饭店的美味料理。梁佑祥还出书，不断推动精致化美食。凉拌豆腐可以变成这个样子，鱼香茄子也有新造型。相当喜爱客家菜的他，希望未来也能够推广客家料理精致化。对客家菜肴的倾心，化为愿君健康的理念。面肠巧拌大肠，当客家小炒素得很美味。梁佑祥爱客家，餐桌上品尝感动时刻。